只要有风，就能再做一次少年郎。まだこの世界は僕を飼いならしてたい。彼时骄阳刚好，风过树梢，仿若回到了年少，在油菜花田里奔跑，高举双手着要出逃，朝天空大喊：我不想变老，就像今年花一样会谢掉。我不能同时拥有青春和对青春感悟，当时只道是寻常。再回首，遇见历季彩色花海的那个午后，我仍觉得滚烫。